内湖的超跑一条街从瑞光路一路延伸到港前路，坐落在整个内湖科技园区。就像超跑天堂，玛莎拉蒂、法拉利、迈拉伦等展示中心齐聚一堂，不只看准周边科技新贵的消费力，更多的是富二代自己玩自己卖。迎进百年历史旗舰车型 Ghibli， 总代理商台湾蒙蒂拿旗下品牌还囊括意大利超跑法拉利，背后大老板正是直销大亨陈武刚及前普利尔董事长黄正志。那有一些客人中间有排定说，哎，他有一些预算，什么时候要再买？车迷升格车商永三汽车董事长张定明2007年转行卖超跑，拿下英国宾利、Aston Martin 等千万超跑品牌代理权。而车王劳斯莱斯2011年重返台湾市场，跌破同业眼镜，由韩社集团已故创办人蔡成阳儿子蔡伯翰操包代理，看中的就是蔡家事业的五星级服务。另外，顶级超跑兰宝基尼及英国手工跑车莲花的代理商加马兴业总裁赵义奎，过去从双臂业务做起，靠精力和人脉晋升总代理老板。国内四大代理商被市场称作超跑代理 F4， 把兴趣变作生意，玩超跑也卖超跑，在富豪之间正流行。三立新闻徐志雄、陈怡杰台北采访报。